请按下订阅键，打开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本频道的最新影片。谢谢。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叫 Kevin。来，老板，接水，老板。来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来，哥哥。这里是哪里啊？这里就是毛利了。我的方向今天是什么日子啊？今天就是迎接九王爷的日子了，明天就是9月初1了。然后现在开始在这里迎接。哇，这里还有大灯，非常好。这里特地围起来给罗里进的这条路。这里了，这里就是这个罗里他过来的时候会走这条路的了。现在的时间是10点多吧，10点多，然后差不多11点多他们就会过来了。人山人海，还好这里有这个大灯照着，这里就是大海边了。这都是在准备要接的了。现在的时间是10点51分，我们看一下，52了，1052了。走蛮远哦，接九王爷要走蛮远的。现在下到这里来，到这里都还没有那个。这里都没有那
要走蛮远去的。这里有人在做螃蟹吧？赶海，赶海。主黄爷是从初一开始到初九，然后初一开始接了过后，然后初九就送了。通常是每一年都会送啦，每一年都会送，也是来到曼丁的莫瑞这里。曼丁的莫瑞这里的话呢，是有那个松爱味的，就是在 PJ 那里的松爱味的主王爷，他们都会来这里接，然后送也会在这里送，每一年都会来的，今年也不例外。当然，如果真的是诚心的信徒的话呢，他们每一天都会吃斋，从初一正式接之前的7天就要开始吃斋了，然后到初九，这个是诚心诚意的。到了，罗里到了。罗里到了，现在他们应该在 set up 了。
ข้าวกิ้วถ่าย คือสำเนียงเป็นเรื่อง ต้องไปใส่ให้ไปข้าวกิ้วไข่กิ้วถ่าย Hello ให้บังนี้แล้ว 这是 video ต้อง ni ไปใส่ video ni ต้องไปใส่ให้ยังต้องไปใส่ให้ 他在那个河边可以帮忙，那边有黑色的路给了你们了啊，各他的家麻烦你了，叫他们感谢我们了，麻烦明年就没有地方弄了啊。想哭了吗？想哭吗？chơi giờ mình nhậu再仔细点。
香火太旺了，发炉了。大炉发完了，现在2个小炉也发了。一个，又一个。开始烧了。停啊，走，走。七391啊，好標啊，9杯啦嘅。好，接完了，接完了，全部也散伙了。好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为止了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保佑大家身体健康，平平安安，健健康康，興旺發。好，下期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我都回了，删了。感谢收看，还没订阅的观众们，快去订阅哦！感谢一路支持我的观众们，谢谢你们。
我会继续把视频做得更好。